今天我们将深入探讨自然灾害的惊心动魄的世界，前所未有的揭示它们的力量和影响。加入我们，解开塑造我们星球最戏剧性事件的力量，并探索那些受到影响的人的韧性。2024年6月30日周六的雷暴严重影响了意大利皮埃蒙特和奥斯塔山谷的部分地区。由于埃皮内尔村庄发生山体滑坡，导致这里与外界失去了联系。该村庄拥有约1300名居民以及游客。白天6个小时内，该村庄的降雨量约为120毫米。最危急的情况发生在山谷下游科涅地区和瓦图内切地区。现在跟着我们的镜头，看看这些地方的洪水灾害到底有多严重。山体滑坡迅速发生，所到之处的一切都消失了。山洪爆发具有巨大的破坏力，从山顶倾泻而下，直接冲击下面的房屋。日本的悲剧始于3月11日，当时发生了创纪录的9.0级地震，随后是东北沿海的毁灭性海啸。看到这些画面后，车主可能会考虑购买一个车库。一场强大的海啸卷走了许多车辆，其中包括一架直升机。一个像巨型龙卷风一样的生物正不祥地逼近，随时准备释放它的怒火。最可怕的怪物是吞噬德里的洪水。在马那利的洪水将街道变成河流，使在这样的洪水路上旅行变得不可能。大量的洪水足以推倒墙壁和门，侵入房屋，将其变成一个大水坑。火山喷发初期的戏剧性特写镜头。这是袭击美国南部、西部和东部几个州的洪灾风暴。洪水的逆流推动车辆倒退，造成交通迅速中断。这是一场在2020年10月28日在联盟市洛杉矶拍摄的戏剧性风暴，足以完全吹倒一座坚固的房屋，整个建筑倒塌了。自然的力量不可小觑，这个地方绝对不适合游泳或进行任何与水有关的活动。